尽管你的女神好像更爱肌肉经纶，你还是愿意为她主动打开你的心门，每一天都想她，从清晨到凌晨，你感觉她的话已经住进你的灵魂，你被爱冲昏头，慢慢变成一条狗。女神说你很温柔，也说你有一点丑，她的心思太朦胧，总是让你猜不透，不怪她，不怪她，是你做的还不够。你不知道她会做出怎么样的抉择，你只能够尽力演好她所爱的角色。假如她想看魔法，你会变成哈利波特，只可惜她更肥，今天天气多热。当女神可算往你这边看一眼，想必你会渴盼时间走得慢一点。倘若她把酸奶杯拿来给你舔一舔，兴许你会把姿态放得再低一点。要是女神远离你，你说你可怎么活？要是女神嫌弃你，那你又该怎么做？你不希望自己只从她的世界悄悄路过，你希望她有天可以坐在你的后座，但不管你做什么，她也不愿回眸。你已付出所有，从未想过回头，还不够，还不够，这点怎么会够？即使是找对手，也要舔到最后。别舔了，女神明明从未与你相拥，而你却自以为你们心意相通。女神随便唱几句，便能把你煽动。不过你仅仅是舞台下的观众，但你绝对不是没有用的废柴。你的爱情只是暂时躲在未来，请你相信自己值得被人温柔对待，也要记得好好珍惜爱与被。